他们可以是很好，但是他们不可以像你一样可以倾听我们每一个的讲话，我们每一个的痛苦，每一个的难处。亲爱的主耶稣基督，我们真的谢谢你，谢谢你为我们钉在十字架上，谢谢你为我们死而复生。若不是你这一切的救赎，主，我们有什么能力来到你面前呢？若不是因为你的恩典，我们凭什么来到你的面前呢？主啊，我们真的带着一个愧疚的心来到你面前，带着一个忏悔的心来到你面前。我们恳求你的宝血遮盖我们每一个人，洁净我们每一个人的身心灵。因主耶稣基督接纳我们这一群不配的人、不完整的人。主耶稣也因着你的恩典，我们可以成为像亚伯拉罕那样，被称为一个因信称义的人。主啊，我们真的献上感恩。我们就算有千万个舌头、千万张嘴巴，都无法报答，都无法诉说你对我们所有的恩典。阿爸天父，我们真的谢谢你。求你也看顾我们以下的聚会，保守看顾我们每一个人，特别将康牧师交你手中。感谢神使愿他成为你的信息的出口。我们恳求你，愿将你的权柄跟智慧都加添给他，都也祝福他。所以说，我们更恳求你打开我们的心窍，让我们所听到的能够记在心里面，也能够明白你所给我们的每一个教训，还有你的奥秘。阿爸天父，我们愿意在你的面前以谦卑的心来聆听你的话语。我们求你悦纳我们的一切敬拜，这样祷告不配，乃是奉主圣名求。阿门。大家晚上好。欢迎来到我们中间。我们今天晚上很荣幸的请到康牧师来到我们中间为我们讲座。那我们开始之前呢，我们来欢迎一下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中间，或者很久从贵州来的，或者很久没来的，我们来介绍一下，好不好？我介绍一下了。我叫尔佳，我以前是这边的会，在这边受洗，然后今天回来开始。好，欢迎。他把他另一半顺便介绍了。大家好，我是从西雅图来的，我是回娘家。大家好，我是 Rick。之前跟那个舒展道我们有做 fellowship， 然后对提摩太团契，然后后来就是有消失一阵子，然后现在最近又复出了。谢谢。好，欢迎。还有没有？他太太。哦，太太。之前跟我们到一起，现在我们在另外一边教。欢迎。那我们请四川来为我们介绍今天的讲员。那个康牧师，你要用不用了，待会我把它关一下。那个我们要请康牧师来的时候，很多人给我不同的反应其中有一个反应竟然是从西雅图来的他说从来没见过康牧师，然后呢也是在空中主日学里面可能看了很多镜头所以他是坐飞机从西雅图飞过来对他实际上顺便跳到了欧洲去蜜月，所以他是过境那我们也听到一些年长的姐妹呢就也是想亲自看一下康牧师不过我们真的，我想我们来到这里呢，我们是想看真的是这么多年，神使用康牧师在很多地方的服事，帮助了很多人真的，我们想看的呢，也不是康牧师，我们想看康牧师里面的基督好，我们就很快的，等一下
我们本来还有一个 presentation， 都没来 Main Street 可能没有来，怎么样？他来了，我让他。计划怎么样？他说马上来。要不然就晚一点了哈。康牧师是很能讲的，所以我就早点时间交给他，不啰嗦了。我们把时间交给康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平安。平安。很高兴能够来这边跟各位一起分享上帝的话。各位，如果你有圣经，你就跟我一起看；没有圣经或不方便，你就听我讲就可以了哈。不必受拘束哈。我讲到都尽可能的轻松。如果你们有事啊要离开，什么都没有关系哈。今天我跟各位分享的呢，是坚固。还有动摇，就是我们基督徒常常会动摇，我们希望我们不要动摇，我们能够坚固，但我们怎么会，我们的信仰会动摇，怎么来克服这个困难啊？我们的信仰跟每件事都有关系，不要想一件事，不要以为我们的信仰就是信耶稣死了以后上天堂而已，这固然是真实的。但是更重要的是，我们信靠我们的上帝，我们有永远的福气，永远的生命，不是死后上天堂才开始的，是我们现在在世界上就可以经历的。所以我很愿意跟各位一起来分享，上帝在我们生活里面，使我们对上帝能够更坚定，我们的信仰能更坚定。以至于我们的婚姻、我们的友谊、我们的所做的一切的美善，能够更坚定，而且能够稳固的能够成长哈。我们讲到信仰的坚定，甚至信仰的成长，可能你要先想想看，我们的信心为什么会动摇？我们每个人都会啊。我们先不要讲你怎么信耶稣了。当然也可以讲啊，信耶稣跟我们以后的动摇也有一点关系。人怎么会信耶稣的？你怎么会信耶稣的？通常啊，我们信耶稣，很多人是在比较艰难的状况中信的，就是失业的时候啊，找工作的时候啊，失学的时候啊，反正有艰难的时候，失恋、失学、失业，这些时候心灵比较脆弱。比较容易信耶稣。我很少看到有人很顺利的时候，刚刚拿到博士后觉得哎呀，上帝对我很好，我想信耶稣。我很少看到这样情形。那么甚至呢，对基督徒来讲，我们信心也很少不多了。在很顺利的时候，信心坚定啊。我们通常，譬如说你在考试前祷告比较多。还是考试后祷告比较多，通常我们考试前嘛，有需要嘛就迫切祷告，考试后就忘记了。我们通常会想到，我们信靠上帝是在比较艰难的时候，但是我们的信仰动摇也常常在比较困难的时候，或者这个困难的时间久了，我们觉得上帝没有听祷告。我们就容易动摇了哈。在帖撒罗尼迦前书第3章哈，在帖撒罗尼迦前书第3章，我从第1节读起。各位你翻不到没有关系，你听我讲就可以。帖撒罗尼迦前书第3章第1节，我们既不能再忍，就愿意独自等在雅典。打发我们的兄弟在基督福音上做主执事的提摩太前去坚固你们，并在你们所信的道上劝慰你们，免得有人被诸般患难摇动，因为你们自己知道，我们受患难原是命定的。我们在你们那里的时候，预先告诉你们，我们必受患难。以后果然应验了，你们也知道。哎呀，我不知道今天在布道会的时候，或今天你来团契教会的时候，
你有人请你来信耶稣的时候，我不知道你有是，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听到一个信息，就是如果你你是要，就是人家邀请你来，你的听到的信息是你要来信耶稣啊，信耶稣以后你会碰到很多很惨的事情。我想你当然不会听到这种信息嘛，你当然一般听到就是你要信耶稣啊，信耶稣以后你会很好，上帝会很祝福你。各位，这两种讲法都不完全正确，但是我们今天在这里天上人家前书，我们很清楚看到，我们受患难原是命定的。基督徒在这个世上有苦难，其实这一点都不稀奇。不信耶稣的人也知道人生很多苦难，我们信耶稣的知道人生有苦难，不信耶稣的也知道人生有苦难。只是有的时候基督徒在信了耶稣以后，一碰到苦难呢，久一点没有得到上帝的回应，或者久一点的患难没有解决呢，很容易有人就会动摇。各位，我碰到太多了。前几天还听到一个人说，一个老伯伯他信主信了很久了，但是他的女儿好像得病死了，那么他就不来教会了，然后过了到现在10几年了也没有再来。那么当然了，对我来讲，我听到这种事，我会觉得他一开始就没有信。我不管他信了多少年，他因为碰到一点困难他就不来信了，我认为他一开始就没有信，他一开始听的信息就不对，他一开始就没有把上帝当上帝，以至于他碰到困难的时候他就怪罪上帝。我在想，这也是胆子够大。各位对不起，我讲话有的时候很不客气的。有人碰到困难说上帝这么凶，我就不要信他了。你胆子真的不小哎！你知道这样的逻辑是什么意思？就是我相信上帝是一个很凶的上帝，所以我不相信他。我相信上帝，我知道上帝是一个很凶的上帝，所以我不相信他。大胆啊！你既相信上帝这么凶，这么不讲道理，你还敢不信他？就这种人的矛盾都是自己的，你不能怪罪上帝。如果怪罪上帝，将来在审判的时候，你真是没有无地自容。我也听到很多很勇敢的人讲这样的话哈。上帝是很不公平的。如果这个世界上上帝不公平的话，他把我丢到地狱就丢到地狱啊！有一个英国的哲学家 G.E. Moore 他就说过，他说如果这个世界上上帝要做什么就做什么，然后把他不喜欢就丢到地狱，他英文说 Then hell I go， 我去地狱。各位，这种人都不知道他自己在说什么话。我希望我们基督徒不要说这样的话。你在上帝面前不要凶，不要逞英雄。当我们在这世上碰到艰难的时候，上帝允许一些艰难困苦，甚至上帝使一些艰难困苦临到他儿女的身上的时候，在天上原来前书我们刚刚看到，我们受患难原是命定的。只是很奇怪哈，人一有困难的时候，常常就变成一个有神论；人一成功的时候，常常就是一个无神论；人一碰到困难的时候，就说：“哎呦，上帝这么坏，我不要信他了。”人一成功的时候就说：“你看我的能力多强，所以没有上帝。”就是有灾难，大家都会说这是上帝造成的；成功的时候都不会说是上帝。这都是人的那种自大和狂妄。我也再一次希望各位，不管你是什么样的状况，我希望你学习一件事：敬畏你的上帝。你是基督徒，你是非基督徒，你是慕道的朋友，我希望你都学会这件事情。各位，你在上帝面前不要狂妄，你不要看不起上帝，你不要在上帝面前有这个态度。我只能劝你，你当然可以很狂妄，你当然可以，尤其在纽约英格兰这个地方，人都狂妄的不得了。我知道，但是我希望你不要狂妄。你狂妄跌倒，狂妄在跌倒之前哈。好，不过我们今天在讲动摇。我讲的第一个部分就是人在患难的时候，长期在患难中，我们容易信仰动摇。上帝如果如果真的是这么好，真的存在的话，
怎么会有这么多的艰难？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困苦？那我们希望知道的是，在这个罪恶的世界里面，上帝的确会让他的儿女，还有非基督徒都是一样，会碰到艰难困苦的事。而碰到艰难困苦的事，如果你是基督徒，或者你是所谓比较好的人，碰到艰难困苦的事，圣经上是讲到说，我们受到艰难患难，那个上帝的目的是希望我们的信心能够更纯洁。我们的信心经过火炼的试验，就比被火烧过仍然能坏的金子更显得宝贵。这是雅各书第1章讲的。基督徒或者神的儿女在世界上碰到艰难困苦不好的事情，那个上帝的目的是希望我们借着艰难困苦能够让我们的信心被磨练得更纯洁更好。上帝让这个世界上的坏蛋或者不信靠上帝的人有很多丰富、聪明、智慧、平安、稳妥。上帝是希望对那坏的人借着这些祝福提醒他上帝对他的宽容。所以你们常问的一个问题，好人为什么受苦，坏人为什么享福，其实不需要有什么很好的答案，但如果你一定要有个答案，就是神要磨练好人的心，磨练得更纯。神宽容坏人，让他在上帝的一切祝福中能够去想一下上帝对他的怜悯、恩待和赦免。当然常常刚好相反，常常好人在所谓的比较好的人，基督徒有的时候在艰难中对上帝更加就不信了，当然也有人更加信，有人会更加信，有人会不信。坏人在上帝给你的宽容和恩典中间，要你想去信靠上帝的时候，常常有人是更加狂妄。这一切都表示一件事情，上帝在最后审判是需要的，最后会有一个很清楚的审判，叫那不信靠上帝的人真是无话可讲。不过我们还是讲，你为什么会动摇？我们动摇很重要的理由就是我们碰到了一些艰难的事情，我们碰到一些我们觉得不公平的事情，我们觉得上帝是公平的，为什么会让他的儿女碰到这些不公平的事情？我们刚刚看了经文，对基督徒来讲，我希望你能注意，我是很保守的人，我相信圣经都是上帝的话，我相信圣经是绝对可靠的。我知道很多的神学家不这样讲，我知道很多牧师也不是这样讲，我还是相信这个圣经是上帝的话。我们受患难是必定的，神让他的儿女碰到患难不会是无缘无故的，一定有美好的旨意。对，我们当然想一件事，善有善报，恶有恶报，我们一定是这样想。如果有个全能的上帝，他一定会让好人有好报，坏人有坏报，这是一点都没有错的想法。圣经里面有这样讲，人种什么收的就是什么，不要自欺，神是轻慢不得的。顺着情欲撒种的，必从情欲收败坏；顺着圣灵撒种的，必从圣灵收永生。这是加拉太书第6章里面的话。上帝一定是很公平的，恶有恶报没有错，善有善报也没有错。但是连中国人都会说一句话，不是不报，是时候未到。连不信主的人都会说这话，我们基督徒怎么不会说这话呢？而且甚至如果你相信上帝的话，不是没有报，是报你看不出来，你并不能看到。你应当对上帝有一个信心，就是神绝对在每件事上是充满了善良和智慧的。各位，你就不要信耶稣，你要信耶稣就要诚恳真实的相信。那么在这些患难和艰难中，对我们的信心是一个磨练，希望把它磨练得更好，更单纯，更没有其他的原因，单纯的信靠上帝，就是因为认识上帝的美好。各位，这不是迷信。我们当中很多从中国来的，我想相当一部分从中国来的，你们年轻人可能不晓得了，年纪大的人应该还记得这句话吧，就是毛主席的话，
理解的要执行，不理解的也得执行。你们可能都知道这些君要臣死，不能不死。如果再长一辈的，如果你又是在上海长大的，上海以前有个市委书记叫柯庆施啊，他讲过，相信毛主席要相信到迷信的程度，服从毛主席要服从到盲从的地步。各位，因为这些话，因为这些观念，我们今天就不想信上帝，我们就不想绝对相信上帝，就是因为在人间有太多权威、权柄、权势、权力，不管是父母，不管是老师，不管是党，不管是国家，不管是领导，不管是教授，或者我们说丈夫吧，因为人间的权力是这么下流和邪恶，所以我们就什么权力、什么权威，我们都不想相信。这就是怀疑主义者，我们怀疑一切，我们不被人牵着鼻子走。各位，你知道，基督徒是非常相信的。基督徒其实是比任何一个人，比胡适之先生，比其他的怀疑主义者，我们有一个更清醒的头脑，我们更会很正确的怀疑。我们基督徒，对不起啊，各位，你不是基督徒，请你原谅我们的狂妄，我的狂妄。我们基督徒才不被人牵着鼻子走，我们基督徒才对一切的权威有怀疑了，我们基督徒才不会盲从迷信任何一个人或者组织或者意识形态或者领袖，不管他是我们台湾讲的主义领袖国家，或者是共产党讲的，我们基督徒都不会全然相信。你知道为什么？我们最不相信的是我们自己。你知道为什么？因为基督教教义是所有的人都罪人，没有人是全善的，没有人是不犯错误的。所以我们在基督教的信仰底下，如果是正确的基督教信仰，绝不会产生文化大革命那种情形。我们对党、对领袖有无限的效忠和忠心。你们那个几个无限啊？无限的拥戴，无限的什么？无限的什么？老一点的应该还记得吧？各位，我们基督徒不会，我们基督徒尤其对自己有相当多的怀疑，始终有怀疑，因为圣经告诉我们人是罪人，人心比万物都诡诈，谁能识透呢？基督徒越是一个牧师，越是一个虔诚的人，越知道自己是一个罪人。基督徒跟非基督徒不一样的，不是基督徒不犯罪，基督徒犯罪。基督徒跟非基督徒不一样的是，基督徒认罪，非基督徒不认罪，不认自己的罪。当然了，我们也承认，很多时候我们基督徒也不认罪，我们也常常死硬啊。基督徒跟非基督徒不一样的，不是基督徒蒙恩，非基督徒不蒙恩。基督徒跟非基督徒不一样的是，基督徒会感恩，非基督徒不会向上帝感谢。我们基督徒因为知道人有罪，所以我们对所有的东西，我们有一个非常健康的怀疑的态度，就是这个罪人，这个罪恶的制度，固然在上帝我们叫做一般恩典的保守之下，也有它非常优秀的地方，但是你不信靠上帝，那个罪恶的污染是这一辈子不能够摆脱掉的，而这个污染会随着你越来越远离上帝而越来越强烈。所以我们基督徒才是一个不被人家牵着鼻子走的人，但是我们能够这样想。各位，我希望基督徒你能这样啊，是因为我们对上帝绝对的信靠。如果这个世界没有一个绝对的标准的话，如果不是上帝的话，我们没有办法对任何东西产生合理的怀疑。所以对上帝要绝对的信靠和顺服，对圣经上的话要信靠和顺服。你说这是迷信，你如果不信主，我没有办法
反驳你这一句话。如果你要信的话，我们就信这个上帝是绝对美善全能的，因为圣经上这样告诉我们，在我们生活中所碰到的艰难和顺利，都是希望我们对上帝磨练出更多的信靠。我自己在自己的生活里面，在看到其他弟兄姐妹在看教会历史的时候，我都有个感慨，有一个感触，就是我越来越发现，一个人信心的动摇，或者一个教会或一个教派，你今天在纽英兰这里，你们大概应该知道，在美国刚开国的时候，清教徒刚来的时候，纽英兰这个地方是最敬虔的地方。那今天大概是全美国最不敬虔的地方，最怀疑上帝的地方。那实在，你不一定说是患难了动摇了美国人，刚好相反，刚刚来，其实17世纪末就开始有些清教徒来这里的时候，来这里的患难叫他们对上帝有更多的信靠。所以是你心的问题，是你的心，而不是外在的患难动摇你。所以我们求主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从心中发出的。我们在这里的每一个，不管是基督徒和非基督徒，我们求神让我们这一颗动摇的心，对上帝能够在患难中是越来越坚定。这些我再一次说不是迷信，再一次很合理的，因为上帝既是全能的，上帝既是掌管万有的，我们对他绝对的信靠是应该的。世界其他一切，包括最伟大的天使，既是受造物，然后在等而下之，我们这些人既是罪人，就不可能是绝对准确的。那这是一个很正确该有的一个态度，是你的心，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那我们也感谢主，我也很相信，我们当中，如果你真是属上帝的人，就我真是看到从圣经里面很多的人物，还有教会历史上，还有我身边的，我看到很多人，就一个属上帝的人，真的很稀奇。他在患难中，他在艰难中，你为他难过，你真怕他失去信仰，可是他没有我希望你们也是，各位，这不是什么特殊的属灵伟人。我们教会，这2年有2个人，就叫我印象特别深刻的2个姐妹，一个姐妹50几岁，一个姐妹大概刚刚40吧。这2个姐妹都在这2年分别失去了她们的丈夫。一个姐妹是我们教会的长老的妻子。那长老也不过50几岁，那么就是有一天，就是星期天，教会崇拜完了，然后回到家里就觉得很不舒服，然后心肌梗塞就死掉了。那么3个孩子，上面的父母都还在。那长老夫人当然应该很难过，当然应该抱怨上帝，没有。他非常的难过，他非常想念他的先生。但是我们在这2年，我看到他对上帝是有真实的，不是虚伪的，更多的信靠。他有更多的服侍，更多的依靠。教会在长老过世以后，第一件事情，教会就是希望聘这位长老娘在教会里工作。你知道教会的意思，就是让他家有生计，因为长老死了嘛，长老娘拒绝了，他说上帝会供应，然后他说他先生也有预备，他先生就都不过是公务人员嘛，不是什么很有钱的人，但是我最佩服的是他心中的那种对上帝的信靠。这让我再一次说哈，各位，并不是患难会动摇我们，患难会动摇我们，但是如果你的心是有神的灵，你的心有上帝的话，我们就不被动摇，或者我们在动摇中就能